坐落博马路的客属花艺福德祠，占地4736平方尺，比一个篮球场大。所占地段32年前被政府征用，并获245000元赔偿，之后便以临时租约方式向土地管理局租用土地。董事会10年前曾为古庙申请受保留古迹资格，但没有着落。董事会希望再做尝试，让古庙可以留在原址。希望通过这个百多年历史的古庙呢，能够有一个在我们客家文化里面呢是一个很重要的一个关系，所以呢我们也希望说能够有机会，我们就要准备去争取它。那我们考虑在今后我们也会成立一个委员会，专门在处理这个保留这个古迹。建于1844年，福德祠是本地仅存历史最悠久的客家大伯公庙。梁柱上的精细雕塑、正殿的4根圆柱以及殿内鼓钟都是原有古物，古庙外观和殿内一些装饰则整修过。因为这些是木的东西，所以它是经过有些白蚂蚁的一个蛀蚀，所以呢就旁边我们这些地方都加了一些柱子。董事会也表示，即使无法取得受保留古迹的资格，董事会也希望在今年下半年成立一个基金，以筹集经费作为福德祠未来的发展用途。新传媒新闻记者薛淑慧报道。